虽然北京国际电影节还未开幕，但是闭幕影片《记忆大师》的几位主创于六号下午已经在京亮相。活动一开始，歌手迪玛希就现场为大家演唱了电影《记忆大师》的主题曲《拿不走的记忆》。虽然他的中文咬字确实还不太清晰，但深情款款的演绎也博得一片掌声。导演陈正道表示，之所以相中迪玛希演唱主题曲，主要是因为他的歌声和电影风格高度契合。因为我们的电影其实是有一点点就是软科幻，还有一点魔幻感。迪玛希的声音其实我觉得跟我们电影的气质比较符合。在这里面只会讲黑莫斯的巴东山。非常感谢导演能让我就是给予期望去唱这首歌。虽然中文很难，但是我也尽力的去尝试。据了解，电影《记忆大师》作为导演陈正道继《催眠大师》后的又一部悬疑烧脑力作，讲述的公元2025年，黄渤饰演的主人公江峰因记忆手术失误，错误载入一段杀人犯的记忆后，被段奕宏饰演的警察沈汉强列为重点嫌疑人，随之发生了一系列猫鼠追逐、错综复杂的烧脑故事。就我个人而言，这个剧本让我的思维的维度增大了。看完这个电影，我相信给观众的维度也会增大。我觉得像黄老师和段老师在戏里面的这种演技上面的较量和碰撞出的火花，我觉得那个也是非常值得一看的。据悉，电影《记忆大师》作为今年北京国际电影节的闭幕影片，将率先在北影节上进行放映，随后将于4月28号在全国公映，征战今年的五一档。北京台报道。